爸，咋了？赶紧走，给我赶紧走。咋样？赶紧走。可惜咋样？明天我要当一天自己的小主人，把那一天小主人买家里需要的东西，最后算一算多少钱。哦，那来行，来行，来行，那我就去。行。哎，丈夫，你莫欠人。这钱是不是你藏起来的？我回家要去做事情了，到哪好？嗯，那走，走吧。这人山人海呀！哎，这国人多。你看我屋里现在需要啥？土豆。没牙鱼了啊？不是的。走。干嘛呢，我老公？干嘛呢？我想想，你有点下面不消费过，我肉是给你的，你好吃吧？你的小吃吧？你的。哇，这卤子给我肥啊！这不肥吧？现在也是有啥去了？这还是对了吗？这咋弄？我们这边这个，这就是加入加盟。这时候你就加入加盟。这是加入加盟，不是？活路完了，成吗？活路就是，就是手机了。辛苦了。4:30。啊，老板。可以，4:08。排骨没了吗？排骨还在家的。排骨就行了，排骨。74元，给1元找多少元了？找26元。再给，1:08，给。哎，好。嘿嘿，吃力多大的人是？哎，那个我都要吃到吗？后面有。是吧？没说。这非得干的，你自己干多少钱？做来的钱要垫钱了哦。我垫啥呀？鱿鱼。那你问那个爸，我们鱿鱼咋的了？这里头，这里头鸟太多了。我说帮着俺垫，非要我把鱿鱼扔垫。拿的。拿鱿鱼啊？是哪里啊？你捡些钱后头啊。来，老车来过车，你来来来来来来。大哥。压了，你这车乱整呀。过来。53.9。没有53。那咋弄了？这算下多少钱？53.9。先记着高，现在要有53.9。嗯，哎呀，妹妹吃了没得吃。巧克力甜白，嗯。这小别多不多钱打？他说这小别多钱？叫人给他一杯，张姨把这一杯哈，给他一杯三，做回来，张姨来，这个太太给你炸起个大油锅子，再给大太找俺吃去。嗯，你还给咱打不打？我的娃呢？你的娃是逃学去的。是吧？我的娃咋也走兰州也去了不？你娃咋上社会了？我的娃咋还在天津呢？那是现在，要过来问菜也不多。2块钱给这个太太给叫。我的娃呢？你的娃是幼儿园逃学。我的娃就把那个搞砸的给他给就对了。那你喊着。
给太太给给，你给感觉。哎，不行，先磕在腰上了。哎呀，走，让你忙着，坐。这是爸爸没给他俩。没去，你最爱吃的燃燃。好，我来吃饭燃燃。来吃个牛筋面。完了，就说时间啊。多放。来，这位女士，上菜了。哇，这稀饭吃完回去早午饭都不吃啊。这就是我们天水最常用的人人。以前都是用手撕，现在比较方便了，直接用刀切。还是多了哦。嗯。铁丝现在一斤多少钱了？装的460。460。加了20块钱。哇，天水最有名的小吃之一，燃燃。见谁吃？吃这种东西就要在路边摊吃。到交给太太，太大交给。谢谢。最后一项，看一下首富。呀，今天首富的名人在了，首富不在。首富的名人，首富了，首富了。袁总，爸爸，爷爷，哦，一个婆婆打的呀，你看这个小破皮舅么？你多小？90岁了，没了。Hello， 哎呀，哇，狗兄弟了是吧？狗兄弟，张姐，我的天！这几年好吃的都吃没了，哎呀呀，你，我吃大口吃的了，都不觉得正。就是你，你让你少喝啤酒，吃你都上火着了，你让。这几天禁欲，所以痘痘吃的。咦，有些东西不能闲置啊，都上来了。没消过，再不没了，再生发的鱼，一点消过都没。那几根歪歪曲曲的怎么上来？感觉啊，吃了半年，你让没长。这没了哇来的吗？这爸爸。哎，大吹的那一天抠了，脸都抠了。那干结完了要交账的吗？嗯，你也算是还用了多少钱？140。全部做够加起来是140吗？嗯，140。剩多少钱？还剩60。这是不是60？你试试。看下咋的账不？40、40、50、60。交60哦。嗯。到哪去？走吧，回家喽。回家。Thank you.